我们选这个港那个啊，就这个啊，就这个。我们是分开，我们是怎么有人跳了？？怎么有人跳了？蓝色是谁？啊？怎么有人跳了？所以他的操作是怎样？他要怎么换角色啊？我不知道哎。哦，有哎他，角色没有差，他角色有差吗？哎，没有，就是比较可爱。我要当小老虎。哪里换啊？哪里换？我现在有换到吗？还是没有？有啊有啊，变老虎了。怎么换的啊？你按那个自定义啊，可以选啊。自定义。哦，啊，我是小老虎。好像猫咪。他没有其他动物了，是不是啊？应该要买吧？是 DLC 吧？对啊，搞不好有海獭，要怎么看？没关系啊，我们先玩一场看看。有人还没准备。哦，要准备哦。有没有水獭啊？怎么可能没有水獭？哦，这是宠物，这是宠物，那个不是。这叫什么 Super Animal？ 对啊，这是准备画面，在等大家。我没有刀哦。哎，哦呦，有超级水獭哎，我要买。哪里？有超级水獭，我看我 Google 的啊 ，Super Animal 超级水獭参战哎。有吗？哎，我找不到你们，你们在哪里？还蛮可爱的耶，我传在那个。哎，我找到这 IAN 这是谁？哇，他怎么跟挡字眼呢？按那个空白键会翻滚，会走的吗？都是血是吗？没有，要按一次，按一次。啊，你们在哪里啊？还是什么东西？我们在下面。哎，那个有那个队友标有那个橘色、紫色那个，你有看到吗？哦，我看到了，就是离比较远会有那个方向。我看到你了，你在骷髅猫？啊，这只好可爱哦。这里没有那个在跳舞。他没有枪让我试看。我来看一下有啊，枪在上面啊，跟我走。哪里？往上。这个笨熊熊在干嘛？这个笨熊这里，还有加特林哦。哦，好酷哦！看加特林，我按1要拿。加特林，还有机枪哎。对啊。水獭是哪一只？都是啊，只是颜色不一样而已。好奇怪哦。谁飞啊？我们要在哪里落？越后面一点好了，随便好了。去农场哦，去农场。哎，这也可以啊。要怎么看农场？按面开地图啊。哦，为什么大家都选 Pixel？ 是我要跳是吗？是我跳还是谁跳？没有，不是啊。当准不了这样，然后我们每个人都可以自己跳是吗？每个人都可以自己跳。哎，我们选这个港啊，我们选这个港那个啊，就这个港啊，就这个港。我们是分开，我们是怎么有人跳了？怎么有人跳了？蓝色是谁？怎么有人跳了？哦，他飞好近哦，这个飞好近哦，完蛋！没有，它可以飞很远，哦，所以还没到哦。你要还没到。你要按 M 看地图啊！你要按 M 看地图啊！差不多。好啦，没事。我被包围了，救命！你被包围了，你在哪里？等一下，我先捡个。包围他们了。是谁？大哥，你包围他们还是你？救命！你在哪里？我救你！往上走。这里是仓鼠球哎，没事的。我在过去。我们在有仓鼠球哎，为什么仓鼠球哎，好好玩哦！天空看左上地图。哎，这里好多枪哦，可是枪绿色，你知道它有颜色等级之分吗？我看出来了。罕见。喝水。我没有找到好枪哎。哦，那个蓝色啊，我看到。下面有人，下面有敌人哦，注意一下。哎，我现在只有找到一把。哎，仓鼠球为什么不能攻击啊？哦，看到人了。而且仓鼠球会滚动，声音很大声哦。下面有人，下面有一个人。哦，我看到了。我防弹背心。最后2级甲。我打到他了。哎，我把他击到了，杀他！我来了。哇，我们好强啊！我们是最棒的。嗨。哎，我要拿这个。Hello，这边11个人是吧？对，我们杀一个了，我们超强。哎，手榴弹怎么弄啊？香蕉是干嘛的？哦，是用这个。可以捡多少？哎，我丢香蕉皮。我丢香蕉皮。你好笨哦！你太笨，什么意思？我猜一看好了。会跌倒。这可以干嘛？可以害人家滑倒。哦，这里仓鼠球可以滚比较快，你可以滚比较快。可是不能攻击，可以挡伤害那个。胶带是干嘛的？我们是不是要往中间靠啊？胶带我不确定哎。要我把那个东西换过去啊！我有胶带啊。我不知道哎，我也没有什么玩。有人在看。这个是不是会爆炸啊？哦，抱歉，我好像拍到星空了。有吗？星空有扣血？哎，干！等一下，你先打箱子有时候可以找到那个补血的。还有草丛也是。
车榴弹我不知道可以干嘛。哎，怎么有人在乱丢？你不要拿 AK 吗？我拿到蓝色枪了。我有。哪里？来了，哪里哎，这里可以补血，你先过来这边，你先过来我这边可以补血。这里，你往上面走。下面，这里，跟着我走，这里。我知道了，里面有补血的，里面有补血的。一个河水啊，有人倒地了，我滑倒了，哭啊！死一只，射死他2个，哎，我们好强哦！哎，那个金色杯杯可以拿一下。哎，这里有蓝色的小手干嘛？好像喝血会喝比较快吗？我不确定。哎，下面有人，右边，我看到了，杀了他！他拿狙击哦，他拿狙击枪哦。管他拿什么枪，给他死。这里有鸵鸟，这有野怪，毒圈，要跑到蓝色内，我来不及跑。上面有人，哇，还可以滚，你慢慢滚。哇，上面有人，这里啊，死了，我死了。哎，赶快让先找那个可以让星空。哎，这里，你快到这里，可以拿装。这里，我这里也可以有补血的，看起来很大罐。哎，这里有人，他在哪里？你在你拖着，追杀他，左下有人，我击杀他了，你太强了吧？哎，这里啊，我死了，你死了？你在哪里？哎，我倒了，我要怎么复活你？他拿散弹枪，等下毒了，完了，他还在，走，星空那是我们自己人啦，不行，完了，你们要被毒死了。我们两个好卑微哦，你们爬过来吗？不行了。哎，后面有人哦，我看到了。拉起来吗？那可以拉吗？按一可以拉吗？没有，你要在哦，对，哎，完蛋！哎，我射死他了，这没事哦，91哦。啊，现在是怎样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好多装备哦，可我不知道在。可是好像只能拿2个还是几个？不知道。对啊。哎，你先跑，要开始了，哎，要出圈了。这游戏好好笑。哎，我在圈内嘞。有什么负担啊？现在剩几个人啊？哦，左上角吗？7个人。现在剩1个人。7个，6个。6个，哎，来了。你在读哦？好 ，OK。哎，他丢毒啊！哦，天啊，怎么那么痛？哎，但我觉得我们第一次玩还蛮强的。我们杀几个人啊？他怎么有没有血啊？那第3个是他们有人打字哎，好笑，吵死，嘿嘿。你们有看到吗？左下角有人打字。我们第3名哎。